每天10分钟，在音符中聆听神的话语，经历福音的大能。我是晨曦传道。今天进入诗篇最后一篇，到底诗篇绵绵长长的论述，到了最后传达的是什么声音呢？我们需要回到诗篇第一篇第1节，让他们有联想和连接。如果说诗篇第一篇是开幕式，那么诗篇今天150篇就是闭幕式。诗篇第一篇是以有福的人生来提醒人们敬畏神，离恶行善，而150篇是以赞美为主题，呼吁人赞美上帝，是要带领读者对诗篇的启示做出一个美好积极的回应。据古诗传说，当犹太人在奉献初熟之物的时候，他们就会唱这首歌，也就是一首带有预言性质的诗，指出世上的叹息、哭泣、患难、忧伤、痛苦、疾病、死亡等都会要过去，但有一天真的是世界要同鸣，万物歌颂，凡有气息的都要赞美耶和华，到时哈利路亚歌颂的指望都要成全。宇宙历史的最后一页就是普天同庆的赞美。诗篇的编者就是把这一首以赞美为主题的诗歌放在整本诗篇的最后，就是向人指出赞美耶和华是整本诗篇的终极指向，提醒人要时常赞美神。第一，赞美的地点。诗歌的第1节提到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呼吁之后，作者首先指出赞美的地点。作者在这里提到2个，一个是上帝的圣所和他显能力的穹苍。何谓上帝的圣所？也圣所，犹太的读者非常熟悉，就是他们会幕或圣殿。犹太人认为会幕或圣殿就是上帝的居所，所以他们将这里视为赞美上帝的重要场所。按着律法的要求，他们时常有固定的时间到那里赞美上帝。然而上帝的居所不能仅仅只是指会幕和圣殿，也是泛指今天上帝所指示一切的地方赞美神。从整本圣经来看，上帝喜悦人在他所指定的地方赞美他。在律法颁布之前，犹太人的整个宗教礼仪还没形成，他们已经照上帝的指示。举例子，亚伯拉罕在摩利亚上献祭，那是一个敬拜；雅各呢，在伯特利筑坛，那是一个敬拜，那都是在上帝所指示的地方。律法颁布之后，犹太人将敬拜上帝的地方固定到会幕和圣殿里面。就今天的读者而言，上帝的圣所可以指我们今天一个教会的群体的一个聚会的地方，然后让会众集合，一同来降神敬拜。我们固然要在上帝的圣所赞美他，更要千万不要把这个上帝固定到这个圣所的一个空间里面，因为上帝是充满万有的。诗歌的作者提醒我们，赞美上帝不仅在圣所，还有在他显能力的穹苍。倘若我们心中有神，普天之下的任何地方，我们都可以成为我们赞美上帝的一个时刻或者空间。当我们置身于上帝所创造的大千世界，敬畏之心便会油然而生。绵绵群山，长长流水，绿山红花，无不见证上帝的存在，无不见证上帝的大能。第二，我们看赞美的理由。当明确了赞美的地点，诗人又谈到赞美的理由。我们为什么要赞美上帝？不是因为宗教教条的约束，而是因为对上帝深深的敬畏。一个真正亲耳听过上帝、亲眼看过上帝的人，一定会因为上帝奇妙伟大而五体投地的赞美他。诗人提到赞美，给出了2个赞美的理由：因他大能的作为和他极美的大德。上帝大能的作为能引起人们对上帝深深的敬畏，以致能够发出由衷的赞美。上帝是无所不能的。对于上帝大能的作为，圣经有很多具体的描述，
我们无法一一提起，当然主要指向他的创造，整个美好和救赎的计划。救赎计划在以色列人也包括新约神的子民身上。默想上帝大能的作为，可以使人对上帝产生敬畏，而默想上帝极美的大德。因为大能是他所做的，大德呢是他所赐的。当我们真的是最核心的，就是让我们对上帝他是什么，他的属性，他的本性有一个更深更加美好的认识。他的怜悯，他的信实，他的慈爱，这也就是在他大德的一部分里面。当我们经历了这一切，我们就要向上帝献上赞美。第三，赞美的方式，说明了赞美的理由后，诗人又向读者指出赞美的方式。这篇诗篇所要强调的是以乐器和舞蹈赞美。希伯来民族是一个能歌善舞的民族，他们在音乐及艺术领域均有极深的造诣。除了见于圣经中大量的诗歌外，犹太民族尚有很多流传民间很广的一些舞蹈和乐曲。因此犹太人的宗教传统当中也十分注重以歌舞的形式赞美。犹太人制作及演奏乐器的历史由来已久。如果大家还记得，早在创世纪第4章就提到有一个叫犹巴的人开始制造和演奏乐曲，并成为一切弹琴吹箫之人的一个祖师祖先。起先犹太的乐器主要是用在民间的自娱自乐，但随着时间的逐渐推移，乐器普遍用于宗教仪式当中。犹太人的乐器种类繁多，难以计数。这篇诗篇里面提到的就有角、瑟、琴、鼓、丝弦、箫、大响的钹、高声的钹等种，是很多种。至于作者为何只提到这几种乐器，不提别的呢？我们不得而知。不过有一种可能性，就是作者选择性的记述了几类乐器，以作为犹太社会众多乐器的一个代表。诗歌中提到的这几样乐器的确很有代表性，完全可以指向整个乐器家族。比如来说，角和箫属于管乐器，然后瑟、琴呢属于丝弦的乐器，还有鼓大响的钹、高响的钹属于打击型的乐器。而管乐器、丝弦乐器和打击乐器这3类几乎就可以是乐器大部分的分类。各样不同的乐器发出不同的声音，显明一个重点，我们要学会尽心、尽性、尽意、尽力赞美我们的神。第4，赞美的群体。诗歌的最后，作者指出赞美的群体，谁来赞美上帝？这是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诗人的心目中说凡有气息的都列在其中。现代中文译本翻作是说一切有生命的被造之物。可见凡有气息的是包括整个灵界的天使、地上的人群、天空的飞鸟、田间的走兽、地上的爬虫、水里的鱼等等。凡有气息的都要赞美耶和华。其实这句话有2层的含义，一个是提醒，一个是呼吁。首先，凡有气息的要赞美耶和华，是一个提醒。诗人特别提醒每一个读者，每个人都有资格应赞美耶和华，都应该赞美耶和华。然后一些狭隘的犹太人总是觉得只有正统敬虔的犹太人才配的赞美上帝。诗人的最后声音是对犹太人当头一棒，提醒他们不要过于狭隘，促使他们醒悟一切醒悟一切甘愿来赞美上帝。上帝不会拒绝任何人。还有凡有气息赞美耶和华是一个呼吁，呼吁所有的人有义务理所应当赞美上帝。上帝期待所有人的赞美，但并非每个人都珍惜和看重这样的机会和资格。因此诗人郑重其事地向读者发出呼吁，目的是引领人、鼓励人，真的是让人一同来赞美上帝。这是一切敬畏上帝之人
共同的心愿。虽然这个心愿在现实生活中未得以完全实现，因为依然有很多人未将上帝当得的荣耀归给他。所以诗篇最后一章其实给所有的基督徒一个使命，一个意向，让我们呼吁我们去传扬福音，让更多的人加入赞美神的行列。十分音符，实践门府，今日金句：凡有气息的都要赞美耶和华，你们要赞美耶和华。今日反思，诗人大卫除了呼吁人用各种乐器歌颂神之外，关于歌颂的方式还有什么提议？今日教会有否忽略多元化的歌颂方式呢？我们一同来祷告。神啊，帮助我们用口赞美你，用心思默念歌颂你，用我们能想到的各种方式，真的让我们常常用很多的时间看重与你的关系和赞美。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